好，那个叶富华哈。哎，请问一下哈，你来公司的时候，你好不好停车呢？不是很方便，这边太多车了。这样子啊、这样公司离你家距离有没有很远？公司，骑车差不多10到15分钟。哦，是这样子。对。哦，这样还好啦，10到15分钟是还好啦哈。然后你现在你是已经毕业1年多了嘛哈，快2年了嘛哈。啊，你住在你目前住的地方是大概住多久了？我从出生22年了啦。哦，22年了啦哈。啊，像你，你之前有工作吗？有不过很短，时间很短。时间很短。啊，你之前是在哪里工作呢？我之前在梅丹峰。啊，你觉得那边的工作性质是怎么样？那边就工作时间很长啦，然后就还蛮无聊的。啊，你是属于做什么样性质的工作？我是营养师啊，然后就是咨询那样，咨询客人这样子啊，然后就是本来就是客人有什么问题，有什么营养问题就问我。所以你跟陌生人聊天，你不会害怕啦哈？是还算 OK。好。啊，那个，所以你那个工作，你是说时间比较长啦哈？啊，是在台南吗？对啊，在我家附近。然后你最喜欢的工作，如果你当营养师的时候，你最喜欢那个工作是哪个部分？就是跟别人，就是还蛮都会与人家互动啊。然后其实像这样子还蛮开心，因为大家都会跟我聊他们家的状况什么的。这样也不错啦哈。所以你觉得说那个工作是因为你这个学习的你所读的科目，所以你很有兴趣。所以你跟一般人在互动、在聊天的话，你不觉得害怕就是了。对啊。那所以你目前你现在觉得说你如果说转换跑道，你转换跑道来讲的话，你希望有什么样的不一样的感觉？就只要比较不要这么死板，就是每天做一样事情就好了。喜欢说有挑战性就是了。对。那所以你觉得说你的工作不是说你所学的有没有关系？是没什么关系啊，因为现在不是大家都没有大学读什么之后出来不一定做什么。所以你来公司来讲，来公司的话啦哈，你觉得一个寿险国泰人寿你应该知道吧？我有听过，我们家都保国泰的。你对国泰，你家都保国泰的，所以你对保险来讲，你的观念是，你的感觉上，保险是在做什么的？就是什么住院然后有钱领，然后对啊，就是可能一些什么意外险什么的。就是有风险可以规避就是了。对。有人分摊你的风险就是了。所以你保险观念还算不错嘛。还好啦。那你觉得说对你上次那个工作来讲的话，你的薪水大概是多少？因为我们那个其实也就是有点业务性质啦，也是有底薪，就差不多2.7万起跳啦。但是因为那个工作也没有待很久，所以还是一直是2.7万。对啊。所以你你在学校的话，有没有参加什么样的社团？你说大学吗？对。大学我参加还蛮多的呢。就因为我们是医学院啊，然后我就参加中医社，然后因为我是南部人，所以就参加我们南部性的社团，还有之前有参加吉他社，就去玩一玩，这样认识新朋友。所以参加中医社来讲的话，你有做是一些服务的方式嘛？对啊。也有学习到一些中医上的一些相关的吗？其实，上完课其实很多都忘记了啦，就只是有认真去上一下社课这样子。对啊。所以你那个也参加社团蛮多的，所以你认识的人也是很多就是了。应该算还蛮多。你理想中的工作，
必须符合什么样的条件呢？你觉得？就是公司的福利啦，主要是公司福利啊，因为我之前那个公司它的福利实在是不太，我觉得没有很好啊，就是可能一些节日啊也不太会给员工什么好的，就是好的照顾，就是可能过年啊也只放个4天而已。因为服务性质的工作，对，它是属于服务性的工作。然后人家放台风天，我们还要去上班，也是蛮辛苦的啦。对对对。所以私人机构还是有差啦哈。可是国泰也是私人机构啊。可是因为国泰还蛮大的啊，可是然后听说就是什么生日有礼券啊，什么什么的，就是听人家都说大公司福利很好。对。你觉得说哈，你如果来国泰的话，你想要说什么样的薪水？薪水比上一份好就好，比上一份好就好。对，因为做业务来讲的话，当然是他的薪水是没有上限的，只要你肯做，只要你学习有跟得上，你只要说你有努力的话，薪水没有上限，而且公司有一些很好的福利，像公司来讲的话，它的福利算是蛮多的。它有3节的礼金，有生日的礼金，还有它还有子女的教育金。如果你公余上你想要去进修的话，公司也可以去做补助。你还没结婚嘛？还没啊。所以你还很年轻，所以你有很多时间结婚有结婚的补助金，有生育的补助金，然后还有你如果想说再更进一层的话，要去参加外语一些学习的话，有外语的一些进修的一些福利啦然后像那个证照来讲的话，因为你从来没有考过证照嘛，没有，都没有考过证照，所以你进来的话就要加紧考证照了。所以因为从事寿险来讲的话，它的证照刚开始就是一个寿险证照，然后它的一些产险证照、外币证照，然后它的那个投资型证照，通通都要。这考试应该对你来讲不是个难题啦。应该都选择题吧？选择题就还好，可以猜一猜。好，然后在那个只要是正式职员的话，公司有个生日礼金3000块，然后端午节有端午节的礼金，有中秋节的礼金，然后还有一个健康补助金，然后还有一个服团年终奖金。年终奖金当然是要看个人啦，看你个人的努力程度到什么地方，然后公司就是以你的努力，然后再发放给你的那个年终奖金。所以未来不是梦。只要你肯去做，听起来福利很好，是真的不错啦然后公司你如果是说在公司来讲的话，公司有一些很多的一些绩效。如果是说像公司的奖金有分续期，也有续期的奖金，所以他有时候他有分你那个就是你工作的业绩奖金，然后你以后还有一些续期奖金。所以在公司的话，在公司的话，你按部就班来做的话，应该都还很 OK 的然后你希望说，你会打算说大概几岁结婚？几岁哦？不一定啦，就是工作稳定一点。很好。然后像公司来讲的话呢，公司你结婚是目前你算单身，算比较简单一点啦你5年以后想要自己有什么样的生活规划？5年，那时候应该就差不多可以结婚了啦。对啊，然后其实还好，没有什么其他规划。其实你在公司来讲的话，有两个方式就是说一个就是说你那个做组织，组织的话就是你另外一个就是你就是做更高职级的业务，组织的话你就必须，组织来讲的话就是可以当主管，你可以考虑说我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规划我在公司这些年来我要怎么去进步，怎么样去
要做一个组织，做处长，做什么？或者说我觉得说，我觉得我业务能力很强，在业务方面我应该没有问题，可以有更好的，也可以享受公司的一些高峰会啊，一些绩优出国啊，这都是你只要努力就有办法达到这些目标。现在公司上班时间来讲的话，上班是以工作天，像公司是以4个礼拜为一个工作月。4个礼拜，所以不像说一般你在外面来讲是说星期5号、10号，或者是说月底领薪水。公司是以工作天来讲，28天为一个工作月，所以一年有52个礼拜。52个礼拜来讲的话，我们的工作月又多人家1个月，所以我们多赚1个月的薪水。所以他的工作性质来讲的话，就是说你早上就是8点半到公司来上班。上班完之后就可以一起到早会上去，就是说有早会，因为公司有一个很大的电台，它同步的教学，它可以教，就是说有一些专业知识，然后一些课堂上面的话，公司会时事上的，像是说现在是报税季节，他教怎么去节税，怎么去跟客户去谈，然后有一些新的相关的说基金方面的问题。一些教育上的问题，都会公司有一个很好的教育制度，都会去跟你们来做转播然后他就是说实质上都很方便，而且公司对你们新进人员来讲的话，有一些培育的方式，新人的培育方式然后他像新人基础来讲的话，他有一个新人课程的 FFC。他有教你怎么去做销售的流程，做准客户怎么样去开发，怎么去约访客户，这都是公司他所安排了很多很棒的课程，然后他也教你怎么去做一个需求分析，然后怎么去跟客户，怎么建议帮客户做商品的设计，然后我们建议书要怎么去跟客户去说明，这也是一个很重要，因为我们到这个。FFC 课程来讲的话，他会先教你说100个人的名单，就是先有100个人的名单，然后他会那个要你做30张的那个车险的预约单，然后接下来之后，这就是新人以后的培育方式，然后就是说，我们在那个培育计划就是有一个进阶销售的课程。还有一个进阶销售课程，像在这边来讲的话，有个小教室，它就是有50堂的课，然后就是有一些PFC 的课程，然后那个流程慢慢来做一个教育，所以这样的方式来讲的话，应该你就不会害怕了应该还好啦，你都说了一遍。因为现在公司来讲的话，是要勇于接受挑战所以你平常的话，你会有哪些休闲活动？平常就是跑步啊。跑步，你喜欢跑步？你有在参加马拉松吗？有啦，没有很常参加，不过还是有。所以跑步的话是跟社团还跟几个好朋友？我是自己跑都自己跑，时间上比较有弹性。对。收入对你的重要意义是什么？现在收入你有讲过嘛？不是很满意嘛？所以你想创造更高的收入嘛？在国泰就是个机会了。因为国泰是个金控公司。国泰来讲的话，你进来公司虽然是国泰人寿，可是国泰金控里面有很多的相关事业。它相关事业来讲的话，它有它的建设公司，有建设公司，它有那个产险部门，有投信，有证券，然后在那个建设，国泰世华银行也是公司的嘛，所以国泰世华银行的话，相关的话就是可以信用卡，办信用卡，你可以带客户开户，然后有国泰的综合医院，然后这个是属于建设部分，三井工程。然后你若是说像国泰建设来讲的话，你介绍客户去买房子，公司也是可以让你有奖金可以赚然后像公司在8点半的早会，就是用省访资讯一个独立的电视台，公司的
一个电视台，然后做教育的，所以公司有很多相关的相关的部门，哦，所以你在产险部门你可以做到车险，哦，所以为什么让你弄预约单要30张的车险预约单，就是说让你去做拜访，去跟人们去做跟朋友去做接触，哦，去做了解，哦，因为这可能你比较刚开始不知道怎么去。啊，这就是刚开始不知道怎么去跟朋友去介绍，说你现在在国泰人寿或什么的话，这也是一个敲门砖，好。然后像公司来讲的话，像公司对新人培育也是慢慢的哈，是一步一步慢慢来的，好。啊，如果是说你转换到这个跑道来讲的话。你转到这个跑道来讲，你会告诉你最好的朋友吗？会啊，就是因为这种就是要人际关系要好一点啊，然后要让大家都知道你在做什么，所以当然要讲啊。啊，你最好的朋友对你的评价是怎么样？最好的朋友哦，对，他跟你交往，他觉得你的感觉是怎么样？就其实还蛮多话会跟对方说的这样。他是认为说你是很乐天的，还是说你是个不好相处的，还是你是个都最好的朋友啊，不会不好相处。我就是要问你说，你最好的朋友对你的感觉是怎么样？然后，所以你对寿险方面的感觉，你可以告诉我吗？寿险方面的感觉。对，你听我这么跟你介绍公司的一些福利制度之后，然后你觉得你对寿险的看法跟感觉？就可能是帮人家规划吧，然后，对啊，就帮一个家庭做规划这样子。可以帮家庭做规划了哈，可以去主动去找他们去谈，因为公司来讲，对你们新人的话，他也会有很多的一些帮助，就是说他会分配一些退休的同事的一些服务件啊什么，拨一些件让你去跑，你并不是说完全没有资源的，所以你如果进来公司来讲的话，你可以放心说，这边来公司这么大一个公司，你有电脑可以用，你有很多人可以去做请教，你有一定的课程在上课，在那个吸收薪资，你谁都可以去问，所以你可以更放心到公司来学习看看，可以吗？可以的。